用一首歌，互咱来听啦吼。即摆逐个拢咧 quarantine 啦吼，有足侪人拢挡袂牢。你像讲，今仔日汉丁顿 beach 吼，beach 迄个路口要入去吼，安尼大抗议啦吼。因为酋长讲海边拢要封起来，今仔日搁拜五咧吼，逐个安尼足想要去。明仔载要安怎拢无人知啦吼。有人讲开放较好啦，有工作较好啦。但是你若甲医生护士讲诶时阵吼，伊拢会讲吼，拜托恁大厝呢小忍者吼，因为医生护士为着怕病人拢关伫咧病院安尼吼。明天会如何？没有人知道，所以我用这首歌吼。明天会如何 ？I don't know about tomorrow. 咱知影啥物人牵咱的手啦吼，咱知影啥物人咧甲咱同行啦吼，这是咱唯一的确信吼。我用这首歌伫咱这个时阵来讲，足下伫这个时阵嘛足下伫咱的需要啦吼。问咱外科主席继续来行头前的路啦吼。好，我来读第1节到第8节啦吼。第9节到16节请周牧师读。中文吼，第1节到第8节请迄个伊丽姐读好无？吼。第9节到16节请迄个主庆读。你约我来到客厅医院呢？我语啦。我来读吼，第1节到第8节吼。若是圣神明明讲，但是我爱甲迄个荧幕小可刷一下，看袂着我的字。下是没有好，那是怎么念？伫后来的时期，要有人培谬的信，意向遐个卖血人的神甲鬼的教士，对白色人的假好，因的良心亲像互热的铁锯着。第3节，禁止假传，禁戒食米，就是上帝所创造，互信来明白真理的人用祝谢来享受的。第4节，因为上帝所创造的米拢是好，若祝谢来领受伊，就无一项通弃杀。第5节，因为对上帝的话甲祈祷就真诚。若将这个事点醒兄弟，就你要做基督耶稣好的册用，用信道的话，甲你所顺谈的好来教示的话，来得到培养。第7节，着去杀粗俗的话，甲老妇人的拍哭，着家己练习到伫敬虔，因为练习身躯。迄个利益是小可，若是敬虔，就凡事有利益，因为有现时将来活命的应允。第9节，请这句话是通信，当这全接纳伊的。第10节，因为咱着磨出力，是为着这个，因为咱的。望伫伊真活的上帝，伊是正人的救主。伫这个信的人，就搁较是11节，这个事，你着命令来教示。12节，彼得，因为你你的少年，互人看轻，着你讲话。行做人来的信，的清气做神的人的模样。13节，注意读册，劝勉教示到伊我来。14节，你心内的温顺，对先知的话
长老会按手来互你的，你毋通忽略。15节，你着只以好心伫即个事，互你的进步显明伫正人。16节，着谨慎你本身，甲你的教士，常常挂心伫即个事，因为安尼行，按字就嘛，亲像教你本身，就要教你本身，望听你的人。圣灵明明说了，在末后期，有些人会放弃信仰，并顺从欺骗的灵和道理。第二节，这一套道理是从骗的伎俩来的，他们的良心像是给热铁烙死了。第3节，他们禁止嫁娶，他们吃某些食物，这些食物是要给信明白真理的人在感谢。第4，上帝知道一切是好的，都应该用感谢的心做，不可拒绝。5节，因为上帝的话的祈祷使这些食物成为圣洁了。第6，如果你把这些事指示弟兄姐妹们，你就是基督耶稣。那信心的话和正确道理会帮助你在灵性上长进。第7，至于那些不值一谈的荒唐传说，都应该避免。为着我们的生活锻炼自锻炼固然有些益处，灵性的锻炼各方面，我们都因为后者才真的盼望。主请。这话是可靠、值得完全接受的，因此我们辛勤努力，盼望寄托于永生的上帝，他是万人的救主，更是信他的人的救主。你们要这些事指示他们，教导他们，让人小看你年轻，无论在言语、行为、爱心、信心和纯洁各方面，都要做信徒的榜样。18节，你要在宣读圣经、讲道、教导等工作上多下功夫，直到我来。不要忽略了你的属灵的恩赐，是借着先知的预言和长老们的按手赐给你的。我在这些事你要专心去做，让大家看出你的长进。要谨慎自己，对你的教导也得小心，要有恒心做这些事，这样你不但能救自己，也能救你的听众。好，咱先来祈祷。阮的天父，感谢你，互阮信友教会的兄弟会通伫即个时阵，透过网络来组织，要来查考主你互阮伫圣经的教示。求主你帮助阮，亲像当初是你透过保罗对提摩太的提醒，也互阮伫侪的代志顶悬会通谨慎，照伫你的真理的教示来行。阮所思考的，毋是阮家己的角度，是主你真理的角度。求主你来帮助阮，互阮伫生活中间会通诚做好的见证，亲像保罗甲提摩太讲的。阮若安尼做诶时，不但会当救家己，也会当救遐会听阮诶人。求主你来帮助阮，明白你诶教示，为着阮兄弟姊妹来献上祈祷。求主你继续来保守，亲像阮拄则所听诶诗歌，阮毋知明仔载会怎样，
但是阮知有主你甲阮三个弟弟，献上感谢祈祷，搁做名，阿免。来，咱来看这个问题啦吼。我这个问题即马就是讲拢真标准对圣经，我对华语甲英语吼，甲伊刻出来安尼吼。第一节甲咱讲，第一个答案是啥物人讲？您说了，是你神啦吼，圣神啦吼，嘿，过来伫倒位？伫啥物时阵？伫末后的时，有人会离开啥物诶？很多听到信仰会对啥物诶？欺骗的灵啦吼，甲邪魔的道理啦吼。我用英语互咱做伙来看，就是讲英语的翻译吼，搁较清楚。你想讲伊写后壁吼，上落尾 things taught by demons， 就是真理，咱讲是上帝互咱的教示啦。中文的翻译讲邪魔的道理吼，感觉也无够遐尔啊，亲像原文较生动。原文的意思是讲吼，魔鬼甲你教的啦。安尼就足清楚的吼。基督徒要追求的真理是上帝教咱的，所以咱莫亲像迄个末后一寡人去对魔鬼所教的道理吼。我想伫这个咱用无共款的翻译来了解时，会较清楚啦吼。好，这套道理是啥物货？第二节，圣经讲吼，是从骗子的伎俩来的，哦。会造，这样会造成。所以如果我讲了伤紧啊，好，后壁来，是安那，亲像啥？什么肉体肉食啊，这是。哦。咱用咱台语的一句俗语话，安怎讲？良心去哦。是不是？咱台语话有一句安尼的话啊吼，良心去哦，狗仔打去安尼啊吼。好，来继续。禁止啥物货？假期。第什么？计错，计错，计错，佮禁止啥？禁止讲。禁止某些食物啊。禁止某些食物啦吼。后来计错某些食物，过来咧。感谢啊。保罗的意思是讲，这物件所叙述的物件是互明白真理的人伫感谢了后食的。凡是献上感谢，凡物都可吃啊！吼，这是保罗的一个神学的论点啊！好，上帝所做的一切拢是好的，拢应该安那？感谢了，感谢。用感谢的心啦吼，咱讲感谢祈祷吼，感谢祈祷安尼吼。好来，唔通啊啦，做。咱这念里头足侪物件通好讨论的啦吼。第五节，因为上帝安那？话含人的祈祷，这是要正做圣洁。上帝的话甲人的祈祷，互这个物件会当正做圣洁的。这是真趣味的一个教导啊吼。好来，再来继续。如果你把这些事情指示弟兄姐妹们，你就是什么？上帝的好仆人。上帝的好仆人哦。耶稣基督的好仆人仆啦吼。好，咱会记哩前礼拜咱第三章的时阵，有讲到两种，其实是三种的服侍的人。三种的服侍的职务，第一个是监督，对无？三种的时阵，第二个是啥物诶？
deacon 接受对无？第三种的是女的服侍者 ，OK。第二种的 deacon， 我互咱的资料内底 ，deacon 的意思就是 minister。咱即马有足侪对 minister 这个字的想法是无够正确。咱感觉你 minister 是啥物人？是 minister 是宣教师对无？其实毋是吼。伫希腊文的原文的意思是萝卜的意思。你会记你礼拜日苏牧师互咱的讲道中间，我哪有讲到这项代志有啊？吼 ，minister 其实是咧讲到迄个咱是这个上帝的萝卜，吼，咱是上帝的萝卜咱来听做一个服侍的人，吼，就是像今仔日咧讲的 good minister，OK， 好，来，上时爱用迄个信心的话，吼，爱用信心的话来安那。正确会帮助你怎么样？你自己在心灵上的长进，心灵上的长进 OK， 灵性上的长进，是心灵上的长进哈。所以咱若用即句话甲第一节来做对比的时阵，迄个对比就出来啊，有无？迄个对比是啥？对比是信心的话、正确的道理，甲魔鬼所教的物件，这是一个对比啊，好，来第七节，至于那些什么的，不值一谈了。不值一谈。OK， 过来咧。荒唐的传说啊！荒唐的传说，唐是疼啊，这个是要什么？最主要是为见证金钱的生活，金钱的生活哈。OK， 我问一个，我毋知咱捌听过无啦吼。我知影伫南加州有一个听讲是新行业的教授啦吼，伊咧讲吼，所有的宗教都会当去到上帝遐啦，叫做条条道路通得救啦。捌听过无？捌我定听到这个人吼，这个对我来讲，这个是不值一谈的荒唐传说，迄无合圣经的教示啊吼。因为耶稣讲安那，我是活命道路，过来咧，无正着我，无人会当去到爸啊。约翰福音14章真清楚啦吼。所以其实你伫现代会去听到足侪很奇怪的一些说法吼，这是咱爱去避免的代志吼。OK， 这个金钱的生活伫英语的翻译也是讲希腊文的原来意思叫 godly 哈，祝福伫上帝得着吼。再来第八节。什么事情固然有益处？身体锻炼，身体锻炼啊，迄个，咱讲3到6斤安尼吼，训练甲安尼迄落型的吼。但是伊讲固然有益处，伊无好着迄吼。啥物还搁较重要？灵性啦吼。意思讲一个人的性命方向若对吼。伊嘛会去锻炼身体，伊的人嘛行着路。但是你身体锻炼甲足水的迄吼，灵性无拄会好啦吼。伊咧表达是这个物件啦吼。所以伊讲后面带来啥物呢？来生的盼望，来生永远的愿望啦吼。后来。第9节讲这话是可靠的，值得完全接受哈。来第10节，
因此我们辛勤努力，把什么？这些是指示他们积习那个盼望寄托以永生的上帝。这是第10节哈，他是什么？万人的救主，更是信徒信他的人的救主。OK。这就是嘛是咱一直伫圣经内底所咧讲的，讲迄个福音，毋是要互犹太人，毋是要互基督徒尔尔，是要互所有的人。这毋是新约的咧讲的吼。耶稣捌引用伊伫去最后一届去耶路撒冷的时阵，看到圣殿有人咧安那咧卖物件，甲人骗钱。伊伫遐讲，这是啥物诶？万人祷告的殿，这是对以赛亚书出来吼。其实伫旧约就有互万人得救的概念啊，吼。所有信伊的人拢会当得救。约翰福音3章17节讲啊真清楚。其实这个第10节的经文会当用约翰福音3章17节来去了解解说吼。好，来继续11节。你们要把这些事怎样？是他们教导他们。是的，我歹势，我无答案伫遮吼，是的，只是他们教导他们了吼，OK， 来，再来的12节呢？别小看你的年轻，不要让人小看你的年轻。再来呢，无论在什么信心。爱心、信心为爱心、信心、清洁。OK， 过圣洁的生活了哈。好，来13节，我袂记得。你要在什么？宣读劝勉、教导人。宣读、劝勉或是讲教导哈。我前礼拜。咧甲周牧师打电话吼，咧甲伊祝贺的时阵，阮有咧讲到迄个牧师伫咧教导圣经顶悬的工作的重要性。你知影提摩太是迄个保罗甲伊找派去以弗所教会咧做即个传道的事工，所以而且咧甲伊劝勉教导真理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伊讲爱多下功夫啦，哈 ，OK， 来14节，不要忽略了你属灵的温数，属灵的恩赐啦，哈，这恩赐是什么？借着什么？长老按手的时候，先知的预言，大长老按手所赐给你的，所以意思是讲先知的预言。咱会通讲是对上帝遐来的呼召的预言。再来，长老的按手是什么？是制度上面的受差派。制度上面受差派，所以伊有上帝呼召，佮有制度顶悬的设立，所以伊是一个正式的职务，伫迄个所在是非常重要的。伊有迄个属灵的恩赐伊叫伊就要好好把握了吼。再来15节。这些事你要勤的去做，勤的去做，让大家看出你的长进啦哈，迄个我捌听人讲，甲一个人吼，50岁的祝生日的时候哈，讲你已经50岁了哈，不过呢。还是跟16岁一样啊！意思是讲拢没有长大呢吼，唔是讲伊外形足少年的吼 ，OK， 所以咱爱互人看出咱的伫灵性上面的长进哈。二来最后的一节，你要怎么样？胜自己，自己。自己的教训，对你的教导要小心，要有恒心做这些事。
是啊，你不但能救自己，也能救你的朋友。啊，个会当救你听你的人啊，吼，嘿 ，OK。咱会通看到讲，其实第4章伊还搁咧讲到迄个教会领袖的形象啦，吼，也是讲主工人的品格。伊在延续第3章在讲，伊先讲到监督、执事甲女性的服侍者了后，开始对提摩太本身去做提醒啊，所以他还是在聚焦伫迄个教会领袖你爱安怎做吼。第2个，伊咧讲到异端教导的道理啦，吼。异端内底伊咧讲到禁食，伊这个禁食较毋是咱咧讲的迄种祷告认罪的那种禁食，而是禁某些食物。咱会当想象着咧禁什么货无？咱来想看卖啊！咱捌听过有人讲，基督徒吼，什么货袂当食？他们在家，上帝所修属的物件，大家买在家。哎，人问食到啊，臭鸡问食。我是在无声吼。出社了就拢会使食。无带头无去啊！我讲到这物件哪无去？对啊，伊去传物件啦，牧师去传物件，互咱食。有开咧，啥都有开咧。Hello， 歹势。牧师失踪吼。是咧，我的网络有问题，敢听有？有听到。有听到。即要讲禁食、禁薰。无去啊。牧师去求客啊。牧师失踪。But I know that I just say that. 这讲是牧师这。点就大这大，啊，即马点来那袂大。安尼可能话第2个牧师爱 stand by 啊。丢了爱出来带。叫周牧师，也个无了换自请哦。好啦，你老丢了，还是文化丢了？我无在即么。哦，来吼，再来继续啦吼，这个教法是看到血哈，等一下，这个教法现在比较难。来讲到禁薰啦吼，不是抽烟的薰啦吼，卖假带这项代志吼，天主教信徒啊。伊有几个根据啦吼，我伫家己的时阵，阮的长老教会中会，甲天主教、甲信义会有足密切的宣教的合作啊吼，所以阮足有机会甲神父、甲修女定有做伙咧聚会，也是咧分享吼。你敢伫天主教吼，神职人员吼，咧举神父尔哦。修女不是神职人员哦，因只不过是所谓的叫提摩太咧讲的是女的执事，女的服侍者安尼尔，因毋是神职人员哈。
啊，有一届有一个较长辈的修女甲我讲吼，伊讲吼，伊真 proud 家己会当一世人吼无嫁娶，啊只有服侍耶稣基督的教会。啊，你感觉伊的讲话敢有问题？对伊本身的献身，我感觉我真钦佩啦吼。但是这若成做一个制度去要求，我感觉这有问题啦。啊，你了解我咧讲的差别无？有了解？这个意思就是了解特例，但是毋是迄个普遍的迄个例啦。哦，你会使讲我为着要服侍上帝，所以我无想要嫁娶。但是你若用伫制度来讲，你成做神职人员，你不能结婚，啊，这就有问题了。圣经安怎讲？男甲女的结合是啥物人配合的？上帝，啊，你共禁止结婚，那敢上帝旨？是你有了解迄个冲突性无？这个物件就是安尼吼。啊，当然，伫天主教因咧设定即个时阵，有伫马太福音，耶稣基督咧讲着耶路撒冷要被毁灭的迄个预言的中间，伊咧讲吼，迄个有囡仔咧饲婴的人啊呐，有灾难啊，有无？吼，啊，伊是咧讲着迄末后的时期，迄种的灾难，并毋是咧讲你宁可莫结婚，毋是安尼去引申的啦吼。所以伊有伊的背景，啊，有迄个啊，伫初代教会，因也有一派人足坚持，某一寡物件袂当食，啊，袂当结婚安尼吼。啊，这是保罗伫迄个所在，特别是伫以弗所的地方，因所拄着遮的问题安尼，嘿。安尼这有问题无？有了解无？来，咱来看这个学说，最主要是当初是一个叫做诺斯底主义，诺斯底主义的一派的人啦，诺斯底主义，这个伊是对原文出来，伊对原文希腊文的字，啊，这个字是出现伫哥罗西书第2章的第3节。伊讲它是开启上帝所储藏着的一切智慧和知识的钥匙。啊，这中间就是这个知识，就是这字叫 gnosos， gnosos， 啊，这个就是 knowledge 的意思，所以因这派人拢感觉讲家己足有智慧啦，足有才华的啦，啊，当然这派这个学说早就无去啊，但是其实有足侪基督徒，特别是学科学的人，受到这个影响，因拢会感觉讲家己的知识赢过2000几年前才写圣经的人，赢过3、4千年前遐写圣经的人。我捌听过一个太空的博士讲，啊，遐都毋捌字的吼，但是你要知影，遐毋捌字的写的吼，拢真理呢。因为因有一个捌字的咧甲因教，啥物人？上帝的启示啊，遐上帝的启示。当然，咱的知识、咱的学位对时代拢咧改变。我会记你，阮迄阵啊考高中的时阵吼，高中毕业就足了不起啊呢，啊大学搁较少呢啊即摆毋是啊，即摆是硕士一堆，啊博士无头路的嘛一堆。时代无共款啦咱袂当用这个时代去安尼咧去看安尼所以这个是诺斯底主义一个足大的问题啊，因的问题就是伊用所谓的二元论咧看世界。什么叫做二元论？非白则黑啦，非黑则白你若毋是我的朋友，就是我的敌人你若毋是上帝，就是邪恶的安尼用安尼去切换啦去切换啊，这个会产生足侪的批判上面的问题诺斯底主义其实毋是伫初代教会才出来诺斯底主义是伫
耶稣的进前就已经存在伫犹太国即个内底，吼伊尾来就一直延伸伫即个所在，吼。所以咱会当了解就是讲，保罗伫遮咧甲提摩太讲一个真重要，就是讲咱有真侪代志爱去思考，是正着上帝的教示，讲凡上帝所造的物都是好的，借着感谢领受，就没有一样可弃的。你若讲诺斯底主义的讲法，就是讲所有的物品拢毋是上帝出来，所以是属于邪恶的，所以物件袂当食。啊，那安尼咱就无物件通好食，敢毋是安尼？所以伊伫遮咧甲伊讲的讲，所有的物件拢是上帝创造的好。搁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咱常常咧讲主内的兄弟姊妹平安，对无？即句话无问题，但是你若讲了伤济吼，会变做有问题。比如讲，我捌拄着迄个无信主的人甲我讲啊，牧师，你们很奇怪呢，你们主内才是兄弟姐妹啊，我们不是你们主内的呢。他们是不是兄弟姐妹？是不是？嘛是啊，因只是还未捌上帝，嘛是上帝所创造的，敢毋是安尼？照圣经的教是啊吼，所以这会当引带咱做一寡更较深入、更较快的思考这个所在吼。来，接下来哈，下骹在做一个伊个好的技术，这是好的工人，好的 minister， 爱尽教导的责任呐，吼，尽教导的责任。伫长老会体制内底有两种长老，一种长老是叫做 ruling elder， 就是咧行政管理的长老，另外一种叫做 teaching elder。啊，啥物人是 teaching elder？ 牧师，就是牧师。牧师一定爱做教导的长老，吼，爱做这代志。所以伊伫遮咧提醒提摩太，爱尽这个责任去做教导。一个做传道者，一个教会的领导者，无去做教导的工作，这是足亏欠的代志吼。这个所在，第7节伊讲，那些不值得一谈的荒唐传说都应该避免，都应该避免。咱若有注意我的 devotion 吼，有几礼拜前我有写到一个讲。我较早的会友有写一张批，甲我请安内底，佫有讲到伊咧对圣经的看法安尼吼。伊感觉旧约是不可信的，因为旧约上帝是就凶恶的安尼啦吼。伊对伊的讲来讲，上帝是旧约的上帝是一点都不慈爱。伊讲吼，新约的上帝吼，借着耶稣基督所表现出来上帝是足和蔼安尼啦吼。但是伊拢无去看到新约的上耶稣嘛会受气，敢毋是安尼？吼，伫旧约的上帝嘛有迄个慈爱的一面啊，对不对？吼，圣经嘛捌形容上帝是啥物呢？如同妈妈一样、慈母一样的吼。所以其实你若安尼去甲伊二元论甲分开的时阵，迄拢有问题啦吼，迄拢有问题。圣经毋是安尼分的吼。我刚才讲一个真简单的例啦吼，耶稣常常咧讲，因为爸找我，所以我若找恁。伊咧指的爸是啥物人？上帝，是咧指旧约的上帝，敢毋是？如果旧约的上帝是真正遮尔歹，何必找耶稣基督？有了解无？所以基本上，以一种二元论已经是违背圣经整个来讲拯救概念的一条线吼，已经切断去啊吼。到这有问题无？来继续。爱超人敬虔啦吼，迄个保罗无否定练身体的重要性，吼，伊讲练身体真好啦吼，但是
但是你若操练熟练吼，是逐项拢好啦吼。所以操练身体，你会通知影吼，以弗所教会是伫迄个古早的亚细亚，即摆土耳其迄个所在。啊，这个所在就是古早希腊帝国的所在。啊，你知影希腊人怎么样？很重视那种体态的训练，对不？哦，咱即摆奥林匹克运动会就是对什么人时代？从希腊的时代来的哈，所以我们可以了解的说，伫迄个时阵，其实他们很重视这些。罗马的军队的人可能也很重视练身体啦哈，但是伫遮保罗要甲这个提摩太提醒你伫迄个所在，你整个的环境都是这样子，你要记得属灵的操练胜过肉体上、体能上的训练啦哈。OK， 伊嘛用这个体能的训练呢，来比喻成属灵的操练。体能的训练是安怎样？爱持续的，对不？爱维持的哈。你若几工仔无运动吼，你搁做一个共款的运动，你会感觉讲哦，足酸的有无？就是安尼共款爱练啦吼。好，第9节到第10节，上帝的罗卜的终极目标是永生的盼望哈，传扬万人的救主哈。这个耶稣基督的救恩是要互万人的，要互信的人吼。这是伫保罗互伊的吼。然后12节咧讲到，不要让人小看你年轻啦吼。小看的英文讲 look down 吼，互人看你低安尼啦吼，莫互人看你低啊，因为伊少年吼咱知影就是讲伫过去的即种社会制度内底少年仔吼，拢会互人感觉讲吼无够分量啦吼。你知影过去台湾的长老教会吼，你若伤少年要做长老吼，拢会去用安怎？拢会互人去互你护掉吼，因为你伤少年吼。即摆无共款啦吼。我知影即摆伫纽约的一个长老教会吼，有一个长老吼，23岁就做长老啊。伊足有能力的吼，足有能力的吼。伊劝勉提摩太爱伫真济代志顶悬来去做好的模样啦吼。伫灵性上呢，虽然年纪轻，可是灵性上也可以继续追求吼。13节，上帝罗卜的职责就是爱宣读、爱劝勉、爱教导，等甲我来吼。当然，保罗咧讲到伊有望要去到伫迄个以弗所教会吼。所以讲，我无来进前吼，你嘛是拢爱做这个代志吼，爱来这个教导吼。来继续，咱拄则讲到换手啦吼，换手伫旧约的传统中间，伊本身就是互人一种的祝福，也是奉献的祭，也是受到这个设立吼。咱知影圣经咧讲的高模吼，先知啦、祭司啦、君王啦吼，拢借着这个这个手吼去甲伊换吼。伫这个所在，咱看讲众长老给你按手吼。咱知影若牧师要封牧，特别是封牧的时阵，拢会邀请迄个要受封立的这个牧师跪伫个涂骹，然后所有在场的这个已经有穿牧师服的这个牧师，会通去到伊头前，替伊换手祈祷吼。这个就是对这个体制来啦吼，就是讲这个按手来设立的意思吼。好，再来第12节，15节，16节、17、15、16啊吼，就是讲莫去看轻圣神的分数啦。当然圣神的分数头前伊讲真济啦，教导啦，也是讲伊的少年，莫用看轻少年，这爱足济代志顶悬的做好的模样，这个代志吼。
言语啦、行为啦、爱心啦、信心啦、纯洁，这拢会通称做伊圣灵的恩赐啦吼。嘛爱宽勉伊，爱温群，爱专心，伊若安尼做，伊就会当救家己，嘛会救遐听伊的人啦吼。这个我感觉16节这个所在真有意思啦，是讲你安尼做吼，会当救家己啦吼，嘛会当救遐听你的话的人吼。所以信用呢是实践的，毋是用讲的尔吼。所以保罗伫遮提醒这个提摩太爱有一个信用的实践啦吼。OK， 好，到遮有问题无？你的卡面也无开啊？我的卡面也无开哦。我的卡面也无开哦。等一下哈。再讲。来 ，OK， 好，我开啊。好啊。安尼我甲 PowerPoint 停掉啊吼，咱会当看人就好啊哈。安尼拄则安尼分享的，安尼毋知有啥物咱要补充，还是要来问的无？咱欢迎吴医师，搁倒转来伫咱的中间。声音无开。有听到声嘛？有意思。你无开声，吴医师无开声。我来看下。我你开啊，好。安尼有无？嘿，有啊有啊有啊，嘿。有影。有，我有看到有。我看到。大家好，大家好。平安。只有我咧讲创袂入去，尾仔咱入去。歹势，另外。这新的呀，这新的讲法呀。这是新的，迄个润的头家吼，刚开始是伫这间公司上班，结果离开了吼，把这技术拢砸出去。这个头家是Georgia的人，伊的headquarter更伫San Jose。所以我尾也选这个，因为伊的Zoom 伊学到足像的啦，所以功能上面很类似啊吼。伊算那个美国公司，咱较放心啦，呀，这个较安全啦吼，迄 Zoom 好用啊，安怎？就是即摆若是有一个人咧讲话时阵，伫咧迄个 screen 面顶拢有一个字安尼写讲啥物人咧 speak，sometimes 伊会去遮到那个 PowerPoint。会遮到呀。我感觉迄很多余呢。OK， 好，我再想看看它的设定，我把它弄掉。我已经昨无安感觉呢，昨敢若无安尼。今仔日则因为有当时咧读圣经，直接看荧幕的时阵，伊会去甲伊看掉。真的啊 ，OK， 好，我好，谢谢。这个嘛，佫有迄个名出来吗？就是譬如讲，你咧 speak， 伊就写是咧 speaking， 然后啥物你的名安尼，啥物人咧 speak， 我的荧幕的安尼，我毋知影其他的人。有啦。我无看到你的名。我只有啊，嘛是有写啥物？无看遐标无啥准咯。我讲话声无准。那你讲。好啊，我再过来研究看安怎用。不要紧啦，嘛是不要紧啦，嘿，迄嘛毋是介重要啦。只是迄字直直出来，感觉真查到咧PowerPoint。无呢？你会无呢？我即嘛无。安尼哦。伫下骹的所在有啊。啥物人即摆咧讲话啊？呢，阮这袂炸的。我无呢。好，不要紧，我再来研究看看，嘿。嘛有可能是阮的设定，我敢若有写我 speaking 是答叫啥物？敢若写李牧师的名尔啦。无啦，即摆你若咧，伊遐就有写讲啥物人咧讲话啦。
左下角的啊。 OK， 好，没关系，我来研究，嘿，好。出来。改 PowerPoint 的查条嘞啦。OK， 好。我照无。你也无对啊。好。无要我再来研究，给我功课来研究一下。无是真辛苦。别，嘿。哦，这拢有名啦，我目睭无看，这拢有名啦。现在花莲的时候才有，你看我们刚刚那个没有。像咧圣经咧写讲，上帝所一切拢是好的，对无吼？那用感谢的心，就是拢会使。啊，毋过以前伫咧迄个哥林多前，就是敢若是哥林多前书，伊迄当阵，有人问保罗讲，啥物拜过物件会当食，还是袂当食？无听到？网络不好。我有听到啊，我有听到你的声。主角无听到，牧师无听到。甲多无听到。敢若恁的头拄迄网络无介好的款，还是？有可能。嘿，我今仔日。我的问题就是讲，迄当阵都有人问过保罗讲，拜过物件会当食，还是袂当食？毋对伊就是意思就是讲，你若要食这物件，你若感觉会互你的兄弟，还是其他的人会跋倒的时阵，你就。你就买。所以，才讲上帝赏赐的物件拢是好的，总是咱嘛是爱考虑到边啊。有的人的信心较软弱的时候，伊感觉讲你基督徒你哪会安尼食？咱会当甲伊讲，这是拢不要紧的。毋过你若感觉讲你安尼食对伊会有影响，安尼咱嘛会当选择买。对啊。其实保罗咧表达的是讲吼，要食啥物也不是重点，重点是你甲上帝的关系，有无？伊讲，迄个上帝话甲你的祈祷会互成成啦。迄本身上帝话甲你的祈祷咧表达的是信心问题。咱有信心啦，别人的信心是较软弱的时阵，咱可能去鼓励伊，咱宁可莫食，吼就反正伊若无伫的时，我才去食倒啊。对啊，我的想法就是。我食较济，食倒转来安尼。咱莫影响别人就好啊。好，老牧师娘有话要讲。我吼从细汉仔咧听，我是无特别伫安尼，佮去想啥物。阮拢囡仔时，隔壁人若拜拜了，会摕红菇啥物啦，拢菜香嘛吼。有一空，有个人讲迄袂使食。总是阮老母甲我讲，咱若祈祷了，接下了就是清气，就拢会使食。所以我对细汉我伫信讲吼，迄会使食袂使食啦。我都有迄个就是证伫我内底啦吼。感觉讲咱若祈祷就是接下了，搁我较大汉的时，初中的时，黄子怡牧师伊是足虔诚的啦。迄个牧师吼，伊若圣餐以前，牧师带中长老伫遐祈祷。盖饼酒拢准备了，作谢了，才去食。足剩的吼，囡仔袂使有白食哦。喊啥物？叫遐长老，人伊有迄个，我早就有感觉讲一样啦。有个人是马马虎虎、倒倒啉啉的，吼。马马虎虎。我迄阵就感觉讲，迄主义牧师。无声。这个无声。Sensor。你甲你某个声切掉。有伊讲你有当时有听到，但是无听到。你个声切掉。我是对这个作声吼有感觉，对细汉感觉讲最要紧。咱若拄着代志心摇移吼，我当然，因为我迄阵读着一本册，就是感觉讲。你不安的时，祈祷了，你就爱放心，所以有一摆是迄个故事的册是，家族要去旅行，要经过山路，老爸去甲囡仔换位，结果是毋知对一个过身啦，伊有在讲，伊咧出发以前，咧伫迄山路，伊拢祈祷，
拢安尼吼，我欢喜甲安尼。啊，我迄阵是还阁，高中我袂记哩啊啦。种一个迄个内底，咱若有邀约啥物，咱就爱去祈祷安尼啦。啊，你讲即个足常，我是拢毋捌邀约，讲叫咱来祈祷了就 OK。好，多谢。来，搁有无？我你想一下，我会记阮老爸吼，伊怎甲我讲迄个，恁大家敢捌听过？敢捌迄个黄忠义牧师？有伊捌啦。台南市南院院长，在教会负责教会吼，迄个伊甲我讲，黄忠义牧师伊爱啉酒。伊无爱不分，但是拢伫伊诶厝里，伊都无伫外口。无食互咱看啦。安尼啦，是安尼。有什么血？我要分人食啦。我熟悉足侪迄个以前伫艺专，阮有一个李正邦神父，伊到尾也是伫咧迄个大学的，以前咧做阮的系主任，伊是神父，伊嘛足够不分的。有一摆阮去伊迄个神父迄宿舍去找伊，要去摕谱吼，结果我看伊内底，大家拢不分报到咧规个迄烟蒙蒙。林教务。对啊。来，我甲你讲啊吼，第一个是天主教伊无禁食薰啊吼。哦。啊，第二个是咱早期天主教的神父足侪是对中国来。你讲咱古早的天主教的印象当中是华语的，拢华语，拢外省的，所以因中国的其实拢有迄个食薰的习惯，吼，这是两个背景啦，你真正认真来讲，圣经拢无提到讲袂当食薰，但是伫基督教的宣教师来的时阵，伊就甲咱教导，甲咱劝勉，莫去食薰，因为迄其实是对健康的角度去思考啦，吼，对。我想这是伫教导典管甲真理是没有关系啦。我赞成。你讲像啉酒来讲，咱拄则读过啊，第3章不要酗酒，但是伊嘛无讲袂当啉酒，甚至咱佫读过吼，保罗也讲吼，迄落囝诶，你胃肠无好吼，淡薄仔酒啉一下，对你诶胃肠袂歹。伊甲天父教啦，对，所以伫啉酒嘛无讲伫圣经内底有违背真理啦，我想这个咱爱去了解的部分啦。圣经咧讲，咱的身躯是圣神的殿，总是咱若食一个物件，是讲使用一个物件会去伤你的身躯，安尼就是无好啊。对。安尼就是违背，也这样子间接来讲是违背了真理啊。对，没错。是。写讲吼，凡事拢通，总是无拢有利益。所以吼，你着爱看你所做的对人有利益无？咱凡事拢通，有个人是老爸最爱食酒，不是要老囝在困啊，叫伊去家己灌酒，迄是古早啦，我毋知，即嘛是无，咱直接无啦吼。所以，即嘛拢人送到厝啦。台湾吼。老母是甲我讲吼，古早台湾宣教师来的时，可能台湾人像即摆高山族，足够啉酒，足够闹啦，所以因就是甲基督徒就使啉酒，迄是外国人宣教师来甲咱台湾人教安尼咯，所以我是毋知。其实吼。
招都甲你请的啊。结婚金就是台湾的长老会才有这个规矩啦。我旧年9月吼，甲一寡美国教会迄个宣教师车牌的，即同工做伙时阵，伊甲我讲啥吼？伊讲做歹势吼，有一寡物件，阮的宣教师吼，甲恁教毋对。无啥。啥啦？不过像他拄啊，迄个主业讲的迄个院长讲，迄个倒厝里吼，迄个会啉酒啊啥吼，啊伊出去外口，人若甲问的时阵，伊到底伊是会讲伊有啉酒还是无？吼，啊即嘛就是讲无相信的人，你若是讲你安怎咧讲的时阵，你有时阵是毋是会互造成讲？啊，你是一个虚伪，所以这嘛是一个足歹衡量啊，足歹拿呢。所以你要做甲讲，互迄个无信的人会当活得了解，你会当用圣经的道理一大堆来咧讲，但是无信的人，伊根本就毋知影讲你到底是安怎啊。所以你若啉的时阵。啊，伊嘛是讲，啊，你啉的时阵可能嘛是和阮相共，所以，恁普通咧感觉的时阵，就是讲别人若甲你问的时阵，你是要安怎讲应该会当啉，还是会当啉安尼？我若要回答，就像我拄则回答安尼啦。啉酒无违背真理啦，但是你有个人的身体就袂堪一啦，有个人会。酒品无好啦，吼，你家己爱去尊重。嘿，吼，我想这个基本上是无违背真理的代志啦。嘿。我高中的时阵，捌住伫迄个天主教的宿舍住一站，啊，迄个神父吼，神父是西班牙来的。伫台湾是真有名，严神父哦，啊，伊拢入去伫遐查看啥物人有酒还是无酒，啊，啊，所以宿舍内底拢互因咧查，啊，若有查着有酒的，伊就袂当互你啉安尼，会啊，啊有诶时阵，你啉吗？时阵咱台湾人有诶时阵有摕补酒啊。伊就是讲，你咧酒就是咧啉酒安尼，吓。哦 ，OK。天主教有一寡因的组织吼，做两极化啦，吼，做两极化就是讲，伊有迄个禁欲主义的，吼，啊，甲迄个苦修主义的吼，因咧过生活就过了足简朴的，啊，嘛有迄种什么都没有关系的。你著看到伊嘛是博地阮像迄个平平拄则咧讲安尼，哦，我哪有啊吼。基督教嘛是有啊，有一寡较保守的，像清教徒他们那种也是一样啊。是。共款嘛，袂当足侪禁止的物件。而且我感觉就亲像头拄老婆孙女讲的啊，啥物拢会使，啊，就是毋是拢有利益，啊，无利益的时阵，咱就是爱分辨。我是感觉咱家己爱会当分辨，讲你即摆安尼食，还是安尼做的时阵，这有利益还是无利益的？因为上帝拢有互咱自由嘛，你会当家选啊，伊无讲叫你一定爱安怎，毋拄伊有互咱自由的意思，啊，毋拄你家己爱会晓选。搁有无？咱礼拜嘛是要用这个吼。搁有一个礼拜天的连结，吼，啊，我基本上就是咱用迄个咱教会名，直接讲，等下人就听去吼。啊，中迄个换尔啦，敢若中迄个换尔，啊，有开始了呢。
迄个 password 啊，甲迄个 meeting 的迄个 number 拢相共。礼拜天跟礼拜五不一样，但是每礼拜拢相共。对，每个礼拜都一样的，对，以后就这样子，安尼较简单。我就甲预定几个月起来，因为我甲买一个月尔，我即个毋敢买伤久，啊，试看明仔再去讲。对。伊昨着按咧讲伊安尼袂当参加，伊拢看期待咧看迄个咱的 YouTube 安尼吼。我好安尼，我想一暗想讲好啊，我再去拿去遐买个，会当用安尼。所以你每礼拜迄个拢伫 YouTube 的 Street Live Stream 顶悬。呀，是，你若有伫我的 YouTube 若 subscribe 的时阵，伊拢甲你 notice， 我有新的影片安尼。啊是基本上是爱入去你的账户，写你的名，就看到 YouTube， 还是讲信友？应该是啦，应该是。啊，毋过迄 Facebook 迄吼，有当时我搁回倒转去看，就无安尼。都无啊吼。嘿，因为迄 live 会了，迄 Facebook 有当时Facebook 点入去，伊就跳去 YouTube 的时阵，伊就讲即个影片就无安尼。真的吗？哦，我 check 去看卖啊，我 check 去看卖啊。我想我要甲朋友报的人吼，我想要来报简浩利啦，啊 YouTube 的简浩利account，简浩利有2个account来看，一个是较侪恁兜的 post， 啊一个第二个咱敢想较侪迄个教会的 post 最近啦，所以简浩利普通live stream 了时阵，伊就走去伊内底，伊account 内底 library 内底，你今仔你会当就是会当去你要 click。伊无输他，伊迄就是有2个，就是一个是伊 personal 伊的 Facebook 的账号，有一个是咱 CFO 咱监管。啊是哦。进入教会就是教会较济嘛。无，彬彬，你现在讲的是 Facebook， 然后那个 David 在讲的是 YouTube。YouTube， 你 YouTube 你也个 search 伊个简浩吼 JENHAOLEE 吼，伊有只有2个，有 hyphen， 一个无 hyphen 啊。啊，迄个简浩利迄个有 hyphen 的迄个吼，就是较济教会。啊，你安尼时阵，你 click 迄个简浩利的，啊，以后就你 search 里面伊个咧，啊，你买当个 subscribe 嘛，吼，你会当订阅。啊，你入迄个就是会当看到 YouTube 的 stream。订阅爱钱无？你交来我遮。我叫想订阅，你要甲我出。1个月10块，1个月10块。你出。即摆若就讲朋友若要入去，伊爱 password 无？还是讲你讲 YouTube 不用。你讲 YouTube 啊 search 吼，你讲 search 简浩 JEN 啊 hyphen HAOLEE 啊，就去会找到伊 account 吧，吼，啊你 account 内底你正内底 account 你有足侪，才有足侪伊的，才有足侪伊的迄落，才有足侪伊的，咱 post 直接加啊，你加有的没有的，哦。就无数。我今仔日早起的 devotion 吼，有放3个迄个网络查经的 link。OK。当甲迄 copy 啊，先送互因，啊，请因 subscribe， 啊，以后就会甲因 notice。啊，上紧。弄不懂啊。不用懂啊，你会礼拜天、礼拜五会按这个就好了。你昨天这样子从开始的设定下载，这样子进来，我都已经给你拍拍手啊！哦，赞！哦，赞！你不用懂很多，安尼就好啊。赞啊，无二白吼，无赞。哦，二白要好啊哦，要好啊哦。大了。哪里？会人去捌
小可酸酸啦。哦，安某后礼拜。可能爱后礼拜。我较多咱头先叫讲锻炼身体，佮锻炼灵性哦。你看做正常就会当做魔幻啊吼。我做因两行都有锻炼咯。我来阮兜做野拢有啦。其实袂当安尼讲，伊即个体格是遗传的。对啊，免练哦。伊当然爱小可练一下安尼啦。毋过这拢假，这实是这遗传的。阮公公嘛，听讲嘛安尼，阮囝嘛安尼啊。你讲假是内底这个问题安尼。假肌肉啦。好见。假是啥物意思？无意思就讲伊即摆安尼练啦，迄拢以前的，假的啦。哇塞！伊就是肌肉，啊，就要变成鸭肉有了。效期限才久着哦。应该会了去啊。即摆是会当开讲的哦。你弄到。会当开讲啦。说啊，你们家那个 deck 做的很棒哦，拍拍手。真的很棒哦。我刚刚看到真感动诶，我咧甲吴子庆讲，我讲看你安尼规家伙啊，安尼啊个你安尼有够高生双胞胎有够好。啊，无佮拼一个吼。伊讲囡仔咧帮你做呢，真好呢，真感谢，就好。我平常我脾气好做代志。我嘛即晚要拍拼来生一个双胞胎哩。我带你去倒。老师，你迄是就是要做一个 deck，买一个桌子啥会当伫遐。伫遐做运动，阮囝吼。迄个网络上课上到5点多6点对吧？啊，第二个网络上班上完了之后，因两个就轮流去遐咧做瑜伽啦、运动啦。即摆迄个第二个当帐篷搬去暗时伫遐困啊。好，即摆还阁会使啦。恁遐较无，恁遐无迄款的野生动物啦。阮家都袂使。阮囝就野生动物啊。家啦吼，伊讲查某囝带下暗带狗仔出去，在伫外口嗅较大细声，一尾蛇。真的哦。呀，因为阮家就是拢会安尼，一尾蛇伫咧树仔面顶，结果吴子庆伫内底看着是大细声，伊拢毋知。阮查某囝伫外口喊甲，可要紧的，我毋敢出去，我就讲什么事？有一只蛇，伊个翕相翕甲安尼。吴子庆总是阮迄个树啊吼，有一个坑吼，足早几落年前一只鸟仔要生鸟仔囝，去剁，甲一个树啊剁一坑，啊，做入去内底生鸟仔，结果迄尾蛇就软入去迄个坑内底，我就惊，我毋敢出去哦。人木在你个拍嘞。我都毋敢，吴子庆就去看就讲，就看到敢若春尾伫遐，到尾下早出去已经毋知走去倒。即摆开始。我来不了起来，控迄款蛇汤啊。我毋敢，我看着我就惊死啊！因为前几工差不多顶礼拜2礼拜前，我有neighborhood的迄个 website 就咧讲，即个所在即区开始有蛇出来啊，天气热就开始啊，我就知影。对。对啊，阮家就是安尼啦。加州帝王蛇啦，所以讲迄还好啦。迄咧食蛇甲食 gopher。还有个 king snake。嘿啊嘿，所以阮家袂当亲像恁伫遐 camping。OK。困家都够。有人甲你做。有人做伴呢。等下毛蛇。你有开奥迪无？足济哦，有当时下暗咧困的时阵，就安尼挨地叫有迄头。毋过阮遮嘛，反正啥物拢有啊，阁有孔雀，当去到孔雀伫咧墙头仔徛咧啥。
哦，你是住伫倒位？高斌啊，哦，口边有蛇哦，真是。嘿嘿嘿嘿。你俩抓你。给他蛇。哇呀，你是几 acre？恁兜几个平平？恁兜几个？恁兜的迄个网络无介稳定，嘿，即较无，嘿，头拄有感觉着。有意思咧问讲恁兜偌大？哦，1.2啦，1.2 acre。哇哦，无怪迄饲蛇介好。因兜大门出去就有一个马场的，伊啊算是做迄个嘿。你爱饲狗啊啦，你爱饲狗啊？有啊，我有狗啊。哦，有啊，安尼。就是阮的狗啊，看到迄尾蛇的时阵，伫遐咧甲叫。阮查某囝本来坐伫凉椅，坐甲真爽快，到尾才想讲你咧叫啥去看，啊，啊，就伊袂惊啦，伊就直翕，啊，就上网去查，就讲啊，这毋是 rattlesnake， 是迄个 king snake。OK。king snake。长呢。哎哟，啊是狗啊，哪会无去甲掠吼？普通狗啊拢会去。狗啊，就是要去甲夹，啊，毋拄伊会先甲飞，伊会先甲飞，毋拄吼，阮迄个保护的迄 website 伊就咧讲台湾bar遐较济就是响尾蛇啦。哎哟。嘿，台湾bar遐，啊，毋拄总是遮若有蛇，咱拢爱设置咱的 pet， 爱设置，去甲夹着总是无好嘛。啊，恁到尾叫？对。到尾叫找。一只，对一只。恁做个抓起来无？哦。啊，无菜。倒一只？迄啥？大。我看无咧。你等下看它，以后就。迄做滚啦。Gopher snake。Gopher snake。还是 king snake。我看 king snake。对啦，然后雨伞节咧一节安尼啦。对。线咧，我是讲这个线咧。拄伊迄吼动作足慢，2年前吼，阮兜这 sliding door 遮吼，有一个，伊当阵风透了，有一个 nest